板颜色好，阿妹更娇羞。看那春水流流过小桥头，风吹歌声飘飘过雕。哎，给我一瓶可以忘记过去的酒。没有。那有什么办法可以忘记过去？我要吗？哦、爸，哦，你去快给我们递个手，我饿了。饿了？我去快，你刚吃饱就饿了？你去快，我们渴了。啊！妹子，你给我笑一笑。我妹。你骗人！上次跟你吃饭的女生是谁？我干妹。你骗人！上次跟你遛狗的女生是谁？我妈。你又骗人！花瓣颜色好，阿妹更娇羞。看那春水流流过小桥头，风吹歌声飘飘过。十个男人七个傻，八个呆，九个坏，还有一个人人爱，姐妹们跳出来，就算甜言蜜语把他骗过来，好好爱不再让他厉害。今天夜不夜啊？这老子问我夜不夜，夜不夜，烦不烦啊你？来呀来呀，来一边的！哎，夜！叫我干嘛？我没叫你。你爱我吗？我当然爱。万一我没有结果怎么办？反正爱谁都没结果，那不如见一个爱一个。可是我爱上别人了，其实我……没关系。见不得他欺负你啊，不准你打他。难道你就喜欢他对你来硬的吗？要你管啊。我就让 我喜欢你，有错吗？姻缘呢，上天安排的最大嘛。你管他那么多，上天安排的最大嘛。我在你心里留下了一样东西。原来那个女孩子在我心里面留下了一滴眼泪。你是不是喜欢秋雅？是啊，我喜欢秋雅，全校同学都知道啊。而且我明告诉你，马冬梅，咱俩没戏。那你刚才为什么还扶着我？你误会了，我那是看他们不顺眼，跟你没关系，你别自作多情啊。只要你现在告诉我你讨厌我，我就永远在你面前消失。就这样爱你爱你爱你，随时都要一起。我喜欢爱你外套味道，还有你的话语，把我们一绝情不是罪过，忘情不是洒脱，为你想的死心裂肺有什么结果？你说到底为什么都是我的错？嗯啊，老婆，我这算参加婚礼，这一婚礼上有你，我害怕被瞧不起，所以我开着玛莎拉蒂。老婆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抖音上的小姐姐，嗯啊，砰砰砰砰，爱你哦，比心。对我有感觉，你为什么就是不愿意承认呢？
请问你喜欢我那么难吗？你说一句你爱我那么难吗？名人不说暗话，俺稀罕你。名人不说暗话，我喜欢你。我找到女朋友了，那恭喜你啊。那我走了。哎，我喜欢你。你这句话我等了好久啊。八小毛仙全新变沃卡拉变身。姐姐姐，啊，都叫你姐了，你不给发个红包啊？我早了，咋了？你叫我妈，我还搂你睡一宿啊？真搞笑！妈妈，滚！我想问抖音上的小姐姐一个问题：某水池100立方米 ，A 水管进水放慢需6个小时 ，B 水管排水排出需10个小时。问 A、B 同时运作几小时才能让水池变满？十个男人七个傻，八个呆，九个坏，还有一个人人爱。姐妹们跳出来，就算甜言蜜语把他骗过来，好好爱不再让他厉害。我好看，我好看，我妈说了，我最好看，我最好看。你看我的五官，我们村子里的人从小到大都夸我好看，可是我的五官凑在一起就是非常的好看。看看我的双眼皮多精致多好看，我走在路上都有回头率，我走在路上每天都有很多人找我要微信的。切，你们说，你们说谁好看，谁好看？若你爱上我要多久，我已经爱上你方便不？现在呀、啊？方便，方便。啊、那行，那个我这边着急用2万块钱呢，我给你个卡号，你赶紧给我转过来，着急哦。什么玩意儿？西瓜真甜。不是，我说2万块钱。喂，我说我，喂，喂，咋卡了？啊？我这没卡呀。喂。四哥关了，哎，关了关了。